是可估的啊，啊可估的是加起来是8000，然后是2块钱7800。啊，那个格力的那比它贵10倍。7800，8200。没错，老吴在问空调的价格。锂电池的比发电机好用呗？锂电池好用，它那个寿命长，自重强，然后后期用就是没有啥响声是吧？对啊，它就跟电瓶一样的，比那种水电池耐用。它那个纯电多。确定了哈？就是个股的吧，那个股的，反正现在这个信用好一点的，也就是个股的呗，电瓶就是240的，不要太大了。行，那就装这一套。应广大网友的强烈要求，我们车上要添新成员了。这个新成员的到来，让我们又喜又悲。喜呢是一路可以说不用再受罪了，悲呢是没了。这棚子外边和棚子里面悬殊多少度？要在外边的话能热死，即使有空调，也热得不轻。跟夏天是拜拜了。啥牌的？个股的嘛。这个空调呢是个股的，是装在车顶的。这个就是锂电池，240的，贵就贵在那个锂电池上。空调的价位是差不多。对于厂装不装空调这个问题来讲呢，有很多网友给我们私信，有一部分网友说的呢，就是身体是革命的冬天，装个空调吧；也有一部分网友说的是再坚持几天，马上就立秋了，一早一晚会凉快的。我是这样想的，没有受不了的罪，只有享不了的福。还得看你愿不愿意。之前我和老吴我们两个人商量呢，就是照老吴这个接货的速度呢，我们基本上都是在路上，然后大多数接的还都是到地方就卸货的。如果碰到哪一次没有卸掉，我们就去找旅馆。但事实证明有一些卸货的地方它是没有旅馆的，或者是离旅馆很远很远。空调就装在顶部，这已经拆开了。之前老吴跟我说，如果我们车上装空调的话，就要再装个发电机，装个汽油的呢，就是说要再添一个小油箱，然后装柴油的说的也不便宜。综合考虑一下，我们最终决定是装锂电池的。这个师傅是在上面做那个密封，这驾驶室里边吹的，那些都是这些都在外边吧？就这一点在车里边。对。哦，之前我们想着要如果装挂机的话，就得把这个位置给切掉，主机放在这里。然后外机就要在这边打个眼，放在这后面。但是每年审车的时候要把外机给拆掉，这样比较麻烦。其实网友们的建议呢，都是出于对我们的关心，在这里呢也非常感谢你们哈。我们决定装空调了，毕竟人活这一辈子嘛，也该享受的时候也得享受享受，要把这个拉上去。慢一点，干啥都不容易呀，这属于高空作业吗？这样算了一下呢，我们这个空调就是8000块钱，熟人价涨了200块钱，就是7800块钱，就相当于我们这一车货送到地方换了一个空调。要问花这么多钱心疼不心疼？那肯定是心疼的。像在这种高温天气下挣来的钱，就应该把它放在家里边供起来，1分钱都不能花。心疼吗？心疼加肉疼。看着还是挺美观的啊。这个就是锂电池。这个锂电池本来说要装在外面的，老吴怕被偷，然后决定装到这个洞里面。对啊。这个锂电池太贵了，偷走就是3000多，所以说还是放在里面保险一点。现在都已经下午3点半了，装货的还没动静，空调还没装好。好了吧？好。这个空调已经装了有4个小时了，现在终于装好了，然后我再试机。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了，
喜欢我们服务的可以给我们服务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你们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，我们也会一直努力加油，把我们在货运这方面点滴滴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那你给他说。现在一趟去重庆，能挣个空调钱。